麻辣牛骨髓。懂懂懂。这个牛骨髓啊，必须做成麻辣口味的，因为其他的就不香，这是最香的。好香啊。牛骨髓呀，拌面拌饭煲汤真的超香超香的。这就一丢丢。刚出锅的牛骨髓。太香了。刚出锅的牛骨髓，
太香了。牛骨髓，太香了。这个就一点儿，太香了。刚出锅的牛骨髓，嗯，重香了。牛骨髓，
太香了。这个嚼不动，刚出锅的牛骨髓，香。牛骨髓，好久没吃了，咦，用我们天津话是倍儿香啊。
但是牛骨髓你得做好了，做好了真的是嘎嘎香，做不好就膻气。嗯，麻辣牛骨髓。好香，可能是假的牛骨髓吗？这边都没有。天天说我吃鸡蛋糕。牛骨髓，这个是好久没吃了。麻辣口味的是真的很好吃。刚出锅的牛骨髓，太香了。
。